冰箱有异味怎么办呢？准备工具：玻璃瓶1个，小苏打粉60克，柠檬精油共15滴。选择柠檬精油可以吸附异味，散发清新香气。把小苏打粉分层加入玻璃瓶内，各倒5滴柠檬精油，搅拌均匀后，盖上盖子，摇晃，冰箱除臭剂就完成咯。最后，我们把做好的冰箱除臭剂盖子打开，直接放到冰箱里面去。淡淡的柠檬清香会让你的冰箱变得香香的，不再有异味哦。想要了解更多有关于精油应用小撇步，请点选主页链接加入我的社群，你会了解到更多有关于精油日常生活应用小技巧，以及社群限定优惠跟体验活动哦。